下一题稍微比较奇怪一点，也不算奇怪，就是我出的题目。哦、那一年呢，我哎两三三年前三四年前忘记了，反正某一年我第一次知道建中的段考地科考题考了100题，考了100题，考死人。然后后来第二年建中的考题就考了只考了46还是47题，但是每一题都多重选，每一题都是复选，自己每一题都复选。再过来一年又考了一次100题，建中老师都怪怪的，建老师怪怪的，考100题。那个第一我知道的第一次考100题就出过这一题，所以我的学生应该心中暗爽30秒啊，因为他在国中我又出过了。请问你，生渣子的诗啊，月上柳梢头，人约黄昏后，请问你什么月亮？停，又回到刚才讲法。知道答案，三个事情，知道两个，求第三个，知道时间，知道月相，求方位，知道月相，知道方位，求时间。现在求月相，知道什么？时间跟方位。好，月上柳梢头，柳树是池边低矮的树木，月亮上来在那边，什么意思？月亮刚升起，东方。所以月上柳梢告诉我是东方 ，OK？ 人约黄昏告诉我什么？时间什么？黄昏 ，OK？ 好，请问你什么月亮黄昏的时候在东方嘞？什么月亮黄昏时在东方嘞？黄昏在东方的月亮是什么矮牛呢？月上柳梢头，人约黄昏后。请问你这个是啥月亮？是什么月亮？上弦月。上弦月，好答案。好神奇的答案。好神奇的答案。他有答案，他讲说是旺，对不对？他讲旺，对不对？你呢？你还坚持上弦月，很好，我喜欢下弦月。你们两个是老是想，一个要选月亮朝左，一个就是月亮朝右边，一个人选上弦月就选下弦，你们两个是有仇要，一定上弦月，一定就是要一定要讲跟别人不一样的答案。下弦月啊，蛮确定的哦，你蛮棒棒。来，小女生，你答案多少？上弦月。你答案什么？你答案下弦了、哦，好，我确定了。你呢？我确定了。你上弦月，不知道。啊。世界真奇妙，啊。老师说第一步做什么？做月亮，做太画地球，画太阳。老师说第二步做什么？做演艺的。老师说第二步做什么？老师说第二步做什么？让地球会转。然后，然后画月亮，不是，现在不知道月亮，我要求月亮、欸，要在黄昏的时候，月亮要在东边嘛。那刚刚讲过了，每个人东跟西都不一样嘛，所以必须要知道人是哪里嘛。人啊，就是时间嘛。时间是时间嘛，时间在黄昏嘛，这个图上下左右朗底都一叫做黄昏的下面嘛，看得出来下面是黄昏吗？下面是白天近晚上，看出来吗？好，来，然后呢要问的是矮牛底东方嘛，老师说方位要看谁啊？方位要看地球自转，怎么转？北极向下看，逆时钟由西向东转嘛，所以西向东转，这样转叫西向东嘛，可以吗？那矮牛在东方，东方在哪边？右边嘛，所以要画在矮牛要画在右边嘛。啊，请问你画在右边什么月亮？卡中间叫做朔，放旁边叫做望，所以。望月，可以吗？
下一题就真的不太一样，因为呢，我们考卷的，因为我们考试问的东西啊，月亮大部分要么就升起，要么就落下，要么就在头顶附近。但是呢，本校老师考一题稍有不同的，望月 ，OK， 稍有不同。这个小吉深夜埋首书堆，偶一抬头见窗外半边月亮，半夜三点，哎，你又长了什么德性？停，好来，第一，这个月亮啊，不是头顶。因为你在房子里头里没有东西看不到，也不在地平线上，你要从窗户看过去嘛，所以它是斜挂天空，听懂吗？所以这个考题比较不一样，很比较少人考那个月亮是斜挂天空，就比较少人这样考了、啊、哈、哦，比较少人这样考，它比较不一样的地方啊。再来，我暗示你答案啊，半夜山里看到月亮，上弦月、下弦月、下弦月。老师刚讲说，上半夜看到的叫做上弦月，下半夜看到的叫做下弦月。好，来，我要你背，上弦月西明东岸，下弦月东明西岸。好，还有一个你没有学过，我现在告诉你，还有一个你没有学过，我要告诉你的，就是因为月亮的公转轨道大约在赤道附近，所以台湾人看的月亮偏南方，听懂吗？月亮是讲的偏南边，所以呢，小吉是往南边看月亮。OK， 好来，一，他下弦月；二，他东明西岸；三，他往南边看，他往南边看。OK， 那答案是什么？出，哎，请问你，想问你啊，你往南方看的时候，左边是东还是右边是东？你往南边看，左边是东边还是右边是东边？左边。所以就选项 A、B、C 出，你要选哪？我要跟你先说啊。出。你选出。那怎么改上去了呀？我选 B。你选 B 很好。反正你们俩就不一样，就很奇怪。你们两个双胞胎就是一定要答案，就是应该选上弦，一个就要选下弦，应该选。月亮朝左，一个叫选月亮朝右，你们俩就是不愿意，就是不爽，两个台要一样就对了。他太能蠢。没关系，就你那样做，这样子至少都会对，对不对？我还问 A 跟 C 怎么办？A。啊，你选 A 还是选 C 对？然后对对对。你有答案吗？你选猪。哦。你。这个聪明。你。对呀。猪的。你。对呀、啊，输了。这是下弦月，下弦月东明西岸，东明西岸有问题吗？没有。好，来，然后你面对我刚讲过嘛。因为月亮的公转轨道在赤道附近，所以台湾人看的月亮是偏哪一方？南方。南方。南方。面对南方看，左手东还右手东？左手。所以左边要是亮的，右边要是暗。所以答案这个。老师，你说左边要是亮的，右边要是暗的，那么 A 也是左边亮啊？为什么不是 A？ 为什么不是 A？ 因为 A 是在头顶，因为 A 是在头顶。来看这个图 ，A 是在头顶。下弦月，子夜升起，正午落下。子夜我们当作晚上十二点零点钟升起，然后呢，升起来，往上转，早上六点在头顶附近，往下沉。中午十二点下去，东明西岸，所以升起来的时候，东边靠近升起来的地方，东边是亮的；沉下去的时候呢，另外一边是亮的，下西边是暗的，所以这样转过来，看出来了吗？所以三点钟长这样，看到答案。这个刚刚那个 A 就是头顶的直的月亮，这样。你们这张图哈，这张图
我在你们的有一个学长的课本上，他有画这张图，我猜是老师上课的时候有讲，他把它画下来，可是我知道他根本不知道他在画什么，根本不知道他在画什么，就告诉你申请。然后我讲义上有一个是，我画了两个，一个上弦月，一个下弦月的，啊，升起跟落下的状况，看一下，好，好。那个中就是这个对考那个斜挂的比较有用，但是很少人这样考了，很少人这样考，不妨看一看啊，就像升起落下整个图转换是像这样子啊。望月当然也有，朔月也有，可是朔月根本就看不见，所以就只有完全没有。望月没什么好画，因为一颗圆圆的升起落下，一颗圆圆的没什么变化，所以只有上弦跟下弦会有变化，会有变化。OK， 好。接下来几个东西我会解释，但是重点是你要背啊，这是我们在这首诗在我们学校的考卷上出现过三遍，第一个是戴老师这一次出题的时候写了一遍，后来有另外一个老师出题的时候把它再抄了一遍，后来但是又再抄了一遍。戴老师在那个考卷上写这首诗的目的是要暗示你上面的答案，可是呢有人根本就看不懂，所以暗示不成功啊。来，上弦月亮西边什么意思？上弦月西明东岸，黄昏高挂在南天什么意思？第一，高也是头顶附近，表示上弦月黄昏时在头顶附近。为什么写南天？就刚才讲过嘛，我们台湾人看月亮都偏哪一方？南方，所以黄昏高挂在南天。中秋望月夜圆什么意思？望月就是满月，整个月亮都看得到，非常远。下面一句跟地科没关系，月圆花好现人间没有关系。下弦月半夜阑起什么意思？下弦月子夜升起，半夜升起来。下弦月半夜破晓登高恨寂什么意思？清晨在头顶附近登高，所以子夜升起，清晨在头顶附近。红朔日月同方位什么意思？就是朔月的时候太阳跟人家同一边，叫做红朔日月同方位。暗月整雨日争辉什么意思？来，你朔月看不见，原因之一黑的，看到是暗的那一边嘛，暗月嘛，看到黑的那边当然就看不见嘛。第二个，就算它有一点被会发光，你还是看不见。为什么？那跟太阳在同一边呢、啊？那太阳一起升起，一起落下，太阳亮太多了嘛。根本所以你看，就算它有点光，你也看不见嘛。所以暗月整雨日争辉嘛，你本来就是黑的，就算你有点亮，你还是不行嘛。OK， 就是这样。所以就是赖黄川师啊写了这个来暗示同学。答案到底长成什么德性 ？OK， 好，停。从我刚才开始讲解到现在，我解题的方法有换过吗？没有，没有，同方法对不对？对。所以，假如你有学会我的方法，基本上就是一招半式闯江湖。对。不管什么题目，一个方法，全部都全部都解决。如果你有学会我的方法，不管题目怎么变化，那就可以回一个方法就全部都解决掉。你用什么？好来，那如果你不会呢？你学不会呢？学不会就死背，用死背的方法也可以解决很多问题，只有些问题比较不好解决，比如说那个月上柳梢头，人约黄昏后那种，比较稍微难解决，但是基本上还是可以的啊。背什么？背什么？何时升起？何时落下？何时头顶附近？四个月亮，朔月、望月、上弦、下弦。虽然说朔月很少，应该不大会考，但是要去背。四三十二个，何时升起？何时落下？上弦月，正午升起，子夜落下，黄昏头顶附近。满月，黄昏升起，清晨落下。子夜头顶附近这样背，第二个还背上弦月西明东岸，下弦月东明西岸，这样合起来14个，背完。你如果学不会我的方法，你就跟我死背，
十倍也可以解决非常多的问题，解决了可以解决很多问题，用倍，不会用倍，看你要怎么玩都可以 ，OK。